中正新桥才刚通车，现场直击骑士走错路，甚至危险压过草化线而过。中正新桥是通往双北的重要道路，而10月8号台北往新北的这段路是正式通车，但是有骑士痛批交通乱象，我们带您来实测。实际骑车走走看，不熟路况的人第一直觉选右侧机车道骑，但到了下个交叉口，如果想往永和，必须不断转头确认来车，因为中正新桥左侧往永和，右侧往新北环快，不小心从机车专用道出来，想朝永和走就得横跨两车道。之前就只要跨一个，它现在就有三条，就是会蛮危险的，因为有汽车跟机车嘛，它都是在一起的。今天第一天，大家路还不熟啊，所以会塞啊。我是要往中和，所以我会今天靠边边。啊，你要走永和的，你自己要小心啊。骑士搞不清楚该怎么走，路口谨记加装告示牌，右边告示10月8号起到11月18，机车往永和行驶走左侧混合车道，中间及右侧属于新北环快体外道路，而左侧更多了中间这一条往中和的汽车专属车道。如果从小巷转出来，迎面而来更有好几个告示牌，容易让骑士还没看清楚就出现走错路的窘境。因为昨天就有车祸啊，别人会去看这个标示，这那么小谁会看得到。新桥开通，标示乱糟糟，恐怕在问题没解决前，还会让骑士陷入迷航计。三立新闻李文玉、罗佩宇新北采访报道。